大家好，今天和大家一起来讨论一下护手霜可以擦脸吗？护手霜比我们的脸上使用的护肤产品都比较厚重，涂抹在脸上会让皮肤无法吸收养分，毛孔无法正常的呼吸，这样的面部皮肤会变得越来越干燥，导致面部缺乏水分，造成营养不平衡。对于大多数人来说，面部皮肤还是比较敏感的，在使用护手霜之后很容易出现红肿、过敏和其他症状。大多数护手霜都是油性的，而脸部需要清透的护肤品，所以护手霜无论什么皮肤都不适合使用。